今天呢，要去我在香港参加的第一个婚礼。我从来没有想过我会在香港参加婚礼，因为我身边的朋友们好像没有说在结婚的。嗯，这样讲对吗 ？By the way， 这个 Milk Touch 的这个面膜，我觉得蛮好用的。我一开始用的时候没有什么特别的感觉，但是后来发现就是在化妆之前敷这个很不错哎。不知道这支影片出的时候是2023年还是2024年，但是 Happy Holidays everyone。今天天气突然变凉了，所以久违的把我的大衣拿出来穿。这个 top 是 Love Bonito， 然后裙子是 Morgan。刚在包包上面考虑了很久，本来想背这个的感觉，你知道比较正式一点。但是我发现我里面要放钱包、相机，然后这个根本就放不下，所以你先待在家吧。这个是我之前买的一个二手的 Classic Flag， 我就是买完这个包之后觉得就是我可以不用再买包了。但是我发现每次我看到它，我都会觉得哇，好成熟，好正式哦。其实今天也蛮适合背这个包的，你们觉得呢？但是因为我等一下婚礼完之后要直接去一个拍摄，所以背肩背包好像会有点痛苦。没关系，我总有一天会背你的，好吗？这样，好，好，好。I've been waiting far too long for some good to come my way. It's always one step forward, two steps back.I won't let it get me down, 'cause I'm still here, and I know this year some good's gonna come around. 害羞，害羞，我害羞，我受不了。吃了一半吧，可是我现在要赶去工作了，让我在这边用影片喊话一下 Emma HB 新婚快乐 Congratulations。 Lazy Sunday mornings hiding under covers I don't mind staying in with you。 我的言语大家好，我们现在去拍第二套，它是在三楼的 Five Guys。其实我好像没吃过，你没有吃过？怎么可能？好像没，我不是特别好 burger 嘛。因为刚刚还没有吃饱，现在要补回来。Five Guys 那是偏贵啦，每次吃一次都会觉得，怎么会这么贵？那是素食界的爱马仕，可以这样讲吗？单身却太独心，我需清楚知道你。
While we're waiting for dinner, 想跟大家一起开箱一下我最近这个 holiday season 买了些什么东西。In the honor of holiday season, 就是各式各样的花钱都好像合理了一点，你们有这样觉得吗？首先第一个是我之前有跟大家提过的，算是第一个尝试，然后也是最喜欢的 Diptyque 的蜡烛，就是 Benjoin， 它是这样点吗？就是这个味道。你们有没有过那种经验，就是一个香味或是一首歌就可以带你回到就是你生命里面的某一个时间？这个味道完全就是我第一次搬家，就是从港岛搬到新界来的，哇，那段时间这个味道还有画面，就是我刚搬家，然后很多家具都还没有，然后我就是都是纸箱，然后我就点这个蜡烛坐在那边用电脑，那天经过猛然发现，就是哇，我已经很久没有烧这个味道了。然后刚跟 Kitlin 工作完之后，我们去逛了一下街，两个都是就是这种杏色跟浅咖啡色的，本来是打算买一顶的，但是实在是没有办法选择，所以另外我刚去了一趟 Hyson， 然后呢我就经过了这间叫做Slow 什么什么东西的，它里面好像就是会进一些那种欧洲文创的东西这样，其实我觉得它价格实在是不便宜，但是不知道什么，刚刚经过的时候就被这个东西就是吸引到，干嘛了？有点丑，但是丑可爱的一个枕头。然后因为它其实很厚实，所以我打算把它放在沙发上面，就我有时候会躺在那边，就是用手机或者是发懒的时候，就是至少我的腰部可以有一个厚一点的支撑，这样子。对，就是美其名它是有点机能性的，对不对？但其实我纯粹只是觉得它很丑可爱而已。这个不是我买的，是我收到的一个包裹， random 给大家开箱一下， Anilo 的，然后 Empties 也有跟大家提过，就我用完了这个洗发乳，然后这个是我超级喜欢的护发素， Hair Mask 跟 Hair Oil， 我最近在网络上面看到一个葱油鸡的食谱，然后我觉得好想试哦，所以我刚买了两只大鸡腿回来的。To ask a question if you happy, girl. I'll change your mind anytime in this happy world. Let's go and kick it, you and me, and see what love affirms. Cause, girl, I bet you love some tugging on them lovely curls. Hold up a week up after that, believe we started dating. My heart was racing, but never felt my time was wasting. My mind was chasing, ain't no debating. I'm feeling you. I'm trying to get together, figure out what to do. Even after some disasters, we were making it work. But never did I ever think that you would do in the dirt. Stay cute while you smile in your brand new skirt. Just happy that we've been together and we never get hurt. So say, girl, why you kick it with them guys all dumb? If you ever got some worries, one with me all done. Change the picture that you paint until the paint all gone. Cause I'm just falling for the artist like your name on some.我想说我的椅子越来越重了，我有1、2、3、4件外套来咯，走爷了，大家走爷了，知不知啊？我刚在路上的时候收到同事的讯息，跟我说哎，吐槽了。吐槽什么意思呢？就是出包了，出包没关系，要道歉，然后赶快补救。Wait for the medieval computer to start up. What should I do?
饭，然后这个朋友是很常出现在我频道的一个人。大家有猜到是谁了吗？好突然。礼物互换仪式。好，送礼物。是护手霜跟沐浴。快一点，我点了蛮多东西。还在做，还是不错啊。一个黑色黑色的。SK1 的手画手绘，你也不行。我的手绘卡片，只有你有，只有我有。对，我 Wishing you a joyful Christmas and amazing New Year。你要用你的声音念 Amazing。像我旁边这位，他不只是我的朋友 Pete， 他还是一个 foodie， 叫做 Pete doesn't share food。你每次帮我刷完以后，我都没有发新的。他每次都是发那种三个月前去旅行的那个。现在一年了，一年是不是你好意思说出来？对，我觉得有点夸张。开工，开工不喝酒。眼线笔有过关吗？有。看一下，看一下。哎，有哎。睫毛膏也过关了。谢谢你 ，therapist， 你是 therapist。你知道我最近最喜欢哪一个东西？哦，那个 happy 猫。happy。哦。哎，好久没有听到你唱歌了，唱一句。happy。最近有什么好歌？你觉得可以唱一下？我刚才考虑我要用 AirPod 还是用 Earphone， 我感觉这样好像，我想说，我昨天还得知一个非常震惊的事情，就是呢，我先自首，我是一个非常容易弄丢 AirPod 的人。然后我前阵子呢，因为有一次不小心，就是你知道喝得太醉了，就我回到家，然后隔天起来，我发现我的 AirPod 只剩下一个，然后我怎么找？我都找不到，我在想，不知道是可能掉在路上还是怎么样，因为我家里已经找了两天都真的找不到。我想说，唉，没关系啦，算了算了。但我真的是一个没有耳机活不下去的人，所以我又再去买了一个。直到昨天呢，我跟 Keep 吃饭，他才跟我讲说，你知道你可以单买一个 AirPod 吗？然后我说，什么？你们是知道这件事情了吗？我很震惊欸，我想说。Hoshi, BK, June, 分官 Dino， 哦，我们俩呢？光路 Joshua。사랑한다고말해줬다면믿어줄수있겠니넌오직상처만받고있었지미안해 baby。 我长了颗痘痘啦，他的。脸都长了一个痘痘啊！我们今天呢在拍 Boys 的一个企划，然后呢就是要回顾我们2024年的，不2024年就算，就是要回顾我们2023年，然后展望就是2024之类的。嗯，你看像我是五月入坑的，到现在还超过一半了喎。系我一年入边系有超过一半嘅时间系好幸福嘅，很幸福。你都好幸福，系啦。拜，拜拜，拜拜，拜拜。Hello， 哎呦，我最近喜欢家里有点昏昏暗暗的，所以 now it feels better。通常回家我都会点蜡烛，但因为今天时间有点晚了，我可能等不到蜡烛烧完全，所以点个线香。Is this what it means to have growing pains?
come out the way you went in the same. Just as diamonds shine from pressure, babe. You don't know true love until you're